就是这种声音，开起来得有多闹心呢？咱们一起来看看故障现象。经过了车主的描述，为了修这种吱嘎吱嘎的异响声，在当地修理厂检查，要把底盘配件呢全部更换一遍，而且呢都是总成。咱们今天呢就看一看这台车的底盘配件用不用全部更换。经过检查，球头拉杆、下支臂以及减震器都没有框亮。像这种下支臂的胶套出现了一点小裂纹，也不会产生吱嘎吱嘎的异响声。今天呢，我就来教大家如何正确检查这种吱嘎吱嘎的异响声，还伴有当当当当的响。首先呢，咱们把左右的平衡杠、球头全部给它断开。如果您的车也出现了同样的故障，那么都像我这么检查。现在广大车主最烦的事情就是车有问题了，到修理厂，修理工连检查都不检查，上来就给车主乱换件。这位车主就是被当地修理厂给吓得撒腿就跑，一溜烟跑我这块来了。一起来看我是怎么正确检查问题的。拆掉两侧平衡杠球头，用手晃动平衡杠，这问题不就找到了吗？这不就是平衡杠里边的开口胶套损坏了吗？就这声音听着脑瓜子嗡嗡的成难受了。尤其坐在驾驶室里边过减速带，就像开着农村的四不像似的。从这个位置看，不仅吱嘎吱嘎响，而且间隙特别大。这种现象呢，走颠簸路面呢也会产生刚当刚当的异响声。下面咱们就进行更换平衡杠胶套。咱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平衡杠开口胶的前面呢有个豁口，看没看见？原车的安装这个口都是冲前的。它为什么要冲前？因为前方不是吃力点，只有后方才是吃力的点。车在走颠簸路面的时候，这个后方就是承重的点，如果有开口了，那么肯定会使用不住。这个开口它就得冲前才好使。我之前也分享过这种开口胶的安装视频，但是呢，有的个别的修理工依然像粪坑里的石头一样，又臭又硬，还给那嘎犟，说这个开口冲前冲后都一样。汽车生产厂家设计的这个平衡杆的开口胶，这个口子就是冲前方的，你要往后对的话，根本使用不了几天，2天半还得换，你这不坑车主一样吗？这辈子你都吃不上4个菜，就连汽车生产厂家的设计师都赶不上你了。这个平衡杆的开口胶，这个口原车的冲前面，在车上使用能用到5到8年。如果你把这个口给它放到后边了，那么就能使用年把的，又坏了。平衡杆开口胶的新旧对比，看中间这个眼儿，这个新的眼儿小，旧的眼儿大。平衡杠开口胶如果眼儿大了，走颠簸路面呢就会出现吱嘎吱嘎响和刚当刚当的响声。有的老铁会问了，我的开口胶换了没多长时间，怎么又响了？那么都是安装错误，只有像我这么安，口冲前了，才能使用的更长。有多少老铁就因为这2个平衡杠的开口胶损坏了，被更换了方向机、减震器以及底盘一系列的配件，这钱花的得有多冤呐！这一对开口胶在有些车上呢非常的不好安装，所以建议老铁们呢必须得更换一个好品质的胶皮件。来，咱们一起来试一下，看看还有没有之前的嘎吱嘎吱的异响声了。异响声消失，问题咱们就解决了。我这种找准问题再维修的维修方法，老铁们你们看了满意吗？一对小小的平衡杠开口胶损坏，差点呢让车主更换了全车的底盘配件，据说还要换总成，太吓人了。每一台车必须做到以省钱方式把车修好，也不辜负老铁找咱一回。